来，早上冷车启动，1到3秒钟，哗啦一下响了。电轮通病，这个是 VVT 技术啊，可变正时轮。更换2个原厂进气，一般坏的多是这个进气轮，排气轮也会坏，但是看情况啊，这个坏的比较快，这个进气轮。这个链顶也坏了，换一个原厂的链顶，新的链顶，两边都有一个这个胶的，你这个已经烂了。另外一头已经烂完了。链轮换好后，要对回正时标记，不然启动，发动机就废了。这个你说。